一家过日子就爷俩，我是又当爹又当妈。你说我这闺女吧，天天也不知道忙活啥，四菜炒好到现在也不回家，怎么着？爸，哎，哎，我全热死我了，回来了，回来赶紧吃饭，来来，哎，今儿四个菜。爸，我那个红衣服呢？红衣服叫你搁红衣服那儿，赶紧吃饭，来来来。我那鞋哪去了？你先别找鞋了，咱先吃完饭再找鞋。我着急着呢，赶快帮我找找啊！成天也忙，你干啥那么着急？哎、那个下月结婚啊，那早点去，有好酒。谁结婚呢？非得我去呀、啊？你姑娘我结婚呢，别人结婚用你去干嘛呀？你，啊、你结婚啊？放下。跟谁呀、啊，爷们儿啊？我说那你俩处几天了？三天呢。啊，正搁天上来了。那他对你咋好了？三天就把你给打动了。我们家脸脸对我那是太好了，又给我铅笔，又给我橡皮，帮我把长发盘起，下个月就给我穿嫁衣。我说这三天也没给你啥正经玩意儿啊。妈，我说的都是小学的事儿，你什么臭记性啊？那不我小学同学吗？哎呀，同学谁到了？你俩这玩意儿，我是不同意。不是，你有什么可不同意的呢？为啥不同意？你俩这婚姻大事，这玩意儿不是小事，你跟谁商量了？不，那你当初跟我妈结婚的时候，你跟谁商量了？我起码你得征求我同意吧。你跟我妈结婚的时候，征没征求我同意啊？没有啊。这不就完了吗？我上哪儿征求你去？我那时候。我大闺女啊，你能不能跟我描述一下长脸这个脸到底有多么雄伟和壮观？我跟你说，就咱们家的电视，我调成4:3了，我也只能看着鼻子、嘴或者鼻子、眼睛，全脸没看过。鼻子嘴你记住了吧？啊，脸这个问题，一句话我就能给你解决。啊、总之，我们家脸的脸肯定是比你的脸长。比我的脸长，那还叫脸吗？咱说哈。不是，就那么长的脸，姑娘你怎么能习惯得了？不是，那我有什么不能习惯的呢？这不还得拜您所赐啊？我拜我，怎么说呢？你想哈，打从我一下生，一睁开眼睛，看见就是您这张英俊的长脸。之后我在襁褓之中，你悠着我睡觉，你就悠啊悠。我就从你的额头看到这下巴，又从下巴看到额头，仨来回儿，半个点过去了，我睡着了。啊，感情我这脸要是从这头看那头，得10分钟一趟是吧？所以呀、啊，爸，没过掉。所以现在呀、啊，这个长脸才能入本姑娘的法眼，那个小圆脸看不了，看不了，那不就小土豆吗？希望评委里没圆脸啊，就是这么说啊。我跟你没有吧，姑娘，你爸爸不同意。老头，你要这么说的话啊，你就是强词夺理了。我告诉你，今儿不管你同不同意，我一会儿就去登记。你登不了，还有什么登不了的呢？户口本搁我这儿呢。啊，老头儿啊，你好好看看啊，你那是皮儿。瓤在这儿呢。现在的。所以我就说，你这个老家巧已经斗不过我这个小家贼了啊！姑娘，你结婚那天我不去，这婚宴指定不成立，我不同意。爸，啊，你是不是怕我结了婚之后就不孝顺你了呀？那都不是，反正我就不同意。哎，爸啊，你听我说，嗯，你对我的养育之恩呢，我是肯定不能忘的。我跟我们家脸脸结了婚之后呢，一定买一个大房子，嗯，然后把你接过去，我们俩一块儿孝顺你，之后你的好日子那才就真来了呢。哪个？嗯，那也不同意。你要是这样的话，我告诉你，我也就不跟你讲这么多了哈。啊，我今天回来也不是征求你同意的，我就是回来通知你的。现在我就得走，你自己在这好好想想。哎，告诉你，我不同意啊，这回是真的。
反正这玩意儿，他要是不参加婚礼，我可能还真办不成呢。那对。刘涛啊，生气啊？跟姑娘生啥气呀、啊？哪有爸跟姑娘真生气的呀？我都是想同意。再说了，你说也不是你结婚，你这么上心干啥呢？这也不是爸不同意，他出这题就是我不同意的题。啊！你看，你这，你也别这么犟哈，这要不然你看今儿来这么多人，咱也问问大家的意见，好不？好的，这样吧，长脸短脸都有。要不然我问问评委吧。杨老师，别太意外啊！你说，这对我考验太大了。你爹不去不要紧，我就说你就肯定是同意。我爹不去不要紧，你肯定能到啊。是啊，我不你干爹吗？哎呀，哎呀哎呀，你听听，这还叫当爹说的话啊？好好听听，我争取到一票了啊。那个江叔，江叔，你看我跟脸的事儿，你啥意思？我就说他能同意吧，都举手了。爷爷，你看那个，我一说，你说我爸咋这么犟呢？你说他随俩孩子都同意了，我不管了。我说这个，我说那个，爸呀，你这事儿不能太草率了，是不是？咱们家毕竟还得往下演。脸脸，你过来，来来。爸，你看这样，你看你这脸现在就这样，到我这辈子就这样。到他这辈子这样，你说他俩这有孩子啥样？咱们家也不能光要脸，别的不要啊。没事，这就是咱家的长项。行，我明白了，我懂了。哎，爸，你的意思我明白了。哎，这还好孩子。脸呢？来吧。嗯，但是我爸的意见你也听见了，嗯，所以，走，咱俩登记去。